最早的鯊魚出現在大約4億年前，而最早的樹木，例如原始蕨類森林，大約在3.5億年前才演化出來。這意味着鯊魚比樹木早了大約5000萬年在地球上稱霸。水母的永生密碼。有一種名為燈塔水母 Turritopsis dohrnii 的生物，當它們面臨威脅、飢餓或年老時，細胞可以逆生長，從成年狀態重新退化回水母的幼體水色型，理論上可以母體水色型，理論上可以無限次循環重生。匪夷所思的歷史趣事。最荒謬的戰爭，在1932年的澳洲移苗戰爭 Emu War 中，澳洲政府派遣士兵拿着機關槍去清剿破壞莊稼的移苗，一種大型走禽。結果狡猾的移苗學會了游擊戰和散開逃跑，人類軍隊最後竟然輸給了一群雀鳥，移苗獲得勝利。拿破崙的貓噩夢。歷史上威風凜凜的法國皇帝拿破崙，其實是一個極度懼怕貓的人 Ailurophobia。據說他有一次見到房間裏有一隻小貓時，甚至嚇得當場拔劍。古代的牙膏成分。古羅馬人非常重視牙齒潔白，但他們的牙膏配方非常重口味，主要成分竟然是人體的尿液。因為尿液中的氨水成分具有強效的清潔和漂白作用。光怪陸離的科學奇觀。金星的一天長過1年。金星自轉一圈需要243個地球日，但它公轉太陽一圈只需要225個地球日。這導致在金星上，過完一天比過完1年還要快。木星和土星的鑽石雨。科學家透過大氣數據模擬發現，木星和土星的氣候極端奇特。當深層大氣中的甲烷遭到強烈閃電分解成碳元素石墨，再受到極高壓擠壓時，會變成大量純淨的鑽石從天而降。